水大吉，翻车大吉啊！哟，这两个翻车佬又到这里了不？我们再不来，兄弟们都要杀到这里来了。看这灯大狗吧，乐迪怎么有这种灯？我特地找了定制的，你看这么大，你看我们这么高的水柱打不上去啊，要不然打不透啊。老廖装那么多灯准备搞演唱会？对啊，让你在负压缸里面游泳，把你照得亮亮的。上面水族馆那里有个美人鱼，你去请一个上来。不用啊，你换套美人鱼的衣服就得了。不得，人家以为是怀了孕的美人鱼。这个就是我们打氧的了，放中间，不放灯底下吧，刚好。这个线不得群魔乱舞啊，乱七八糟的。那么有沙怎么盖过去你还看得见呢？就算线不乱，他们都说这钢板不好看。有沙滩，有派大星，就差水了。怎么样，铺的是不是不乱了？兄弟们，这个钢没有拉筋撑得住吗？来，马上开水试一下，会不会爆？这么大个人还玩水的，得看有没有问题，加了半缸水了。喂，你也怕翻车的啊？不翻是车不得10天半个月这么大个缸啊，谁不怕？来，兄弟们，跟老六一起喊上水大吉，翻车大吉啊！你这个人是怎么回事啊？是啊，姚师傅不会变形的，稳的还稳的。我师傅看一下那正面这里有没有变形？没有，本平泰山。那就加满水，先把这第一缸水加满，先去试一下，看看加满水没有拉筋能不能撑得住，顺便把这沙子也洗一下吧。明天能放鱼了吗？可以，先放个光头鱼下去。来，兄弟们，咱们的水已经加满了。目前来看的话呢，有点轻微的变形。兄弟们帮老六看一下，撑不撑得住？要不要加拉筋？就这一点小小的指压弧度，我感觉它是正常的。兄弟们，你们说行吗？这点弯的弧度，你们觉得撑得住吗？来，我们先把这缸水放掉吧，然后下午再重新放水，一点一点放。放空了还不接管呢？对啊，放空了接管了。哇，这水泵像鞋盒那么大的，像美式巴马的鞋子吗？哎呀，要是有1.8米大长腿就能插过来。看这样子，这线是不是就不乱了？来，兄弟们，这已经装的差不多了，咱们先加水。那个这一缸水有什么好看？看半天。哎呦，这正发愁呢。咱们这个水泵餐管没动得起来，但是有位粉丝给我们送鱼过来，马上就到了。那水泵没动起来，这鱼能不能行啊？哎呦，把我给愁死了。为什么老六有什么好愁的？要么你就在这里搅水，要么就是卸山，2个办法。你自己想。你跟东姐都一个货色，老想吃我的鱼。一个光头鱼，一个大肚鱼。那你就在这里搅，然后让大家怎么样？来了，鱼来了。兄弟，我就知道到了，在上面走接鱼去。喂，这么大个车啊，是装什么鱼啊？哎呀，兄弟，亮哥，咱们的粉丝了，这么帅的吗？算了，这个太帅。我是说粉丝帅。咱们的粉丝送鱼来了，我要看一下什么鱼，猜一下，反缸鱼。喂，6个招牌特色，反缸鱼，草金。哇，99条，哇，这个寓意真好。必须的。来，过2天刚到了，水养2天就可以放大鱼了。老师傅，本草金，做鱼生不够大，这个太小了，好做。这个你看，你这个清水是吧？什么消化系统都没有，我特意从我那里拿了证明过来，哦，给你培养消化系统。兄弟想的真周到，来直接丢进去。这个洗衣机是不用粘的，所以说泡一下就好。我听说过泡鱼的，我第一次听说泡棉的。泡粉丝。兄弟是男的呀，给你泡啊。我说了，就这个白色粉丝用来蒸生蚝。这个兄弟有点像某位明星哦，我说出吴彦祖、释小龙有点点。没有网呢，我忘记备网了。这里有一个来了，哎呦，来鱼了，兄弟们！去大别墅。 10、9、
这个粉丝安排过来的，你还数数啊？肯定要数啊！发现姚师傅特别可爱。我读过小学的，东姐，放心，不超过100的都会算。都会数，超过100就不行了。哎呀，好在不超过100，超过100我不会。进59，长长久久来了，兄弟们，闯章鱼来了。兄弟们，知道老六为什么老喜欢用草金来闯缸吗？第一，它抗皱，它比较活跃。我们装负压缸的时候，这些小鱼会带我们的大鱼游到上面去，大鱼适应的速度会快很多了。缸也调好了，水泵油配件到了就可以动起来了，包括什么洗衣机也可以动起来，万事俱备，就差什么？当然就是给它什么超高负压缸，过2天就到了，到了直接吊上去，马上就完工了。来，这个。兄弟们讲一下这个，姚师傅给兄弟们拉一下，看一下这个变形的程度有多少。这么说到底行不行？这样的话，只是靠镜头去看，可能兄弟们看不出来。那么多公分，兄弟们看得出来吗？中间大概弯个差不多1公分，不到1公分。当个指甲盖。兄弟们撑得住吗？要不要加拉筋？我感觉是不用，但是我想听听兄弟们的意见。兄弟，你是什么时候关注老六的？第一个玻璃缸的时候，那时候就开始那关注。个玻璃的小的。对，那时候就开始关注你了。我觉得你这个东西做的是非常的好，非常有创意。也好不到哪里去，你看这翻车翻那么多次了。没有翻车，哪来的翻车溜？这也是哦，我们也是一步一步在改进。六哥啊，你这批做完了啊，接下来下一站再去哪里做？上海。上海，姚师傅说我们去过上海，哪里有兄弟们喜欢我们就去哪里。然后我觉得整这个挺好玩。哎，兄弟们，还有哪里的朋友也喜欢老六的超高负压缸的？